我爱传讲这故事，天上奇妙的事，谈论耶稣大慈爱，诉说荣耀美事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深知它是真实。世上唯有主耶稣，满足我心渴慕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永远诉说这故事，历久弥新的故事，纪念爱我的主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比想象更神奇，胜过世上中美物，无任何事可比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我心深受激励，所以我热心专注，竭力见证耶稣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永远诉说这故事，历久弥新的故事，纪念爱我的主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越说心越欢喜。每次述说这故事，格外美妙甜蜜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盼人听闻真理。圣经里面所叙述耶稣大爱救赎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永远述说这故事，历久弥新的故事，纪念爱我的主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虽然耳熟能详，却依然如记录课，节目一再听讲，将来在荣耀天家，赞心诗歌欢唱，永远纪念主耶稣天长地久故事。我爱传讲这故事，永远述说这故事，历久弥新的故事，纪念爱我的主。